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 iPhone 12系列的手机啊，今仔日正式来现更咯，是 iPhone 第一款5G 的手机啊，有4种的机型。这个介绍上俗的是23900来起跳，包括这个面板更加会较密实、超宽的视觉、前镜头、甲夜翕的功能，拢是这支手机啊上大的卖点。 苹果袂一直等，总算等到 iPhone 12的分尊。5G will bring a new level of performance for downloads. 5G 的出现代表手机市场一个月经过一摆大洗牌，上新的 iPhone 12推出3个荧幕的寸尺，为5.4的 mini 到6.1寸的 Pro Max， 4种机种吸引这苹果迷。介绍上少为23900块起跳，上贵无超过5万。但是头一批上市名单估计10月底就摕到。 它的定价呢，已经不像以前的 iPhone 呢，最高规512G 要突破5万块，没有，它的512G 整体下来呢，才48400。那我相信有可能是因为汇差的关系。苹果卖其他手机啊，讲面板比英贵更较耐用，5G 联网会使随时改做4G， 强调讲更较省电。另外 ，A14 仿生晶片加强效能甲节能，重要的翕相功能，头一摆伫这个超广角甲前镜头加入夜间的功能，这对苹果迷来讲真实用。你用硬体规格来比的话，当然三星呢，包含镜头的画素啊，然后画面啊，它当然这些都会赢。可是我觉得苹果它赢的地方是，因为它的使用者界面大家会觉得很简单。 iPhone 12加入市场，一定引起另外一波5G 的大战，对手包括三星 Galaxy Note 20、Sony Xperia 5第2代，还有 HTC U20加 vivo X50等等。比规家比介绍，就看5G 的市场上到底是 iOS 还是安卓，消费者较爱用。